环视溜。嗨，大家好，是我徐薇老师。大家来说客家话，拜托拜托，嘴巴借我吗？第一句话里面做，请问你要点什么来吃呢？迪肚筹，迪肚就是里面，筹就是坐下来，迪肚筹。呛问，这个大家很熟了吧？就是请问，呛问你爱什么该？吃就是吃，请问你要吃什么呢？再来一次跟我念哦，迪肚筹，呛问你爱什么该？好，我要来一盘大肠炒姜丝，哇，好吃哦！来一盘，一盘就是一盘竹虫炒姜丝，竹虫就是猪肠，竹虫炒就是炒这个动作，竹虫炒姜丝就是姜丝的意思。哇，这个最下饭了，徐薇的妈妈炒的最棒了。好，那你还要一盘炒板条吗？来一盘炒板条嘛，炒板条，就是板条用炒的。好啊，保证你不会后悔。我们请来宾说客家话给你听哦。迪肚筹，请问你爱什么该？来一盘竹虫炒姜丝。爱炒板条吗？好啊。哈哈，你们知道吗？徐薇就是吃竹虫炒姜丝，还有炒板条长大的哟，结果长这样哈。OK， 今天学到这了，拜拜。